你来干嘛？我来看看你。不邀请我进去吗？行啊，给自己收拾的挺舒服，怪不得不想回家呢。说吧，找我什么事？你上次让我跟你姐和你爸签那股权协议，就是为了离婚做准备是吗？你开公司，我给你的那一部分钱，算是婚前财产，可以作为股份，也可以作为借贷。婚后财产，你可以去查我的工资单，大部分也都入了你公司了。所以早就开始做准备了是吗？我丢的钱算是我们婚后的共同债务，我们一人一半。你爸爸抵押房产跟我们财产分割没有关系。小宝跟我说你打算回来了，我还信了。我忘了你们律师最擅长做这一套了是吧？好，你现在准备好了？好了。我还为了小韩的事感到内疚呢，没想到你比我现实。你什么时候变成现在这样了？不是我什么时候变成这样了，是现在的你，只配这样的我。我跟小韩没你想的那么龌龊。我没跟你说那个。那你说哪个？王宇明，你别装了，真的我都知道了。你知道什么了？你知道什么了？我在医院躺一天，所有的人都在忙前忙后给我想办法。你干嘛去了？卖车，转移财产。我在病床上躺一天，连午饭都是人马静给我送的。我自己强撑着去洗碗的时候，我一直在跟自己说，你是去给我想办法了。我一直告诉自己，你是想办法给我去筹钱去了。就算最后什么都没有筹到，没关系。黄宇明，你至于吗？你用得着那么着急吗？非得让我在躺在病床上的时候你这么去做吗？你就那么怕摊上我这么摊子事儿吗？你是不是就想好了自己把事情全部都处理好，然后再来跟我离婚啊？连人家马静他都把自己所有的钱全都给我了，你还说我现实？哎，你不现实啊！那天你到我们公司去找我，你知道我为什么不在吗？我跟瀚海谈好了，我独立接手的第一个经纪案，成交的价格连启明都特别惊讶。我签下合同的时候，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来找你。就算你跟人小韩，你也是我想分享的人。让我屁颠儿屁颠儿的跑去找你，可结果呢？你卖车了。卖了那么久我都不知道，现在你还说我现实？这个是卖车的钱，陈涛把钱给我了。今天来就是想把这卡给你，让你拿着它去还债。
他的钱，他老婆拿去理财了，今天才到账。之前没弄清楚情况，就稀里糊涂的去办交易了。对了，还有之前跟你说那些话，我每一句都是真的。王一鸣啊，我累了，真的，跟你在一起太折腾了。以前是因为钱，因为小韩，现在没有原因。没想到我们俩的信任竟然到了这么一个地步。之前签完合同我去找你，我以为我已经想得很清楚了，可是现在，我跟你一样迷茫。这个我拿回去看。什么事儿啊？这么晚叫我出来？喝两杯。我不能喝，我是趁着小孩睡着了偷着跑出来的。你就快说吧，什么事儿？赶紧说呀！我就想问问你啊，你真的了解一凡吗？这话问的，我们俩那么多年朋友，当然了解了。你不了解呀？你不是跟我说？他是对我们的婚姻没信心吗？你让我给他信心是吧？我找他去了，你猜怎么着？他把离婚协议书给我准备好了，上面什么财产分割问题、债务问题写都倍儿清楚。哦，对了，还有，之前他让我跟他姐和他爸签那个股权协议，他就想好了要离婚了。你说啊，他把他对客户那赤裸的那套全用我们俩身上了。你说他会不会外面有人了呀？他，哥，这个时候别乱想，这肯定不可能。协议的事儿咱先不说啊，就说他外面有人这个事儿，我打保票他不可能，因为我知道一凡他不会那么容易喜欢上你。你就说认识你之前6年，他没看上一个人。那我想不明白了，我为什么就现在我不认识他了呢？啊，婚姻生活方面我也是个菜鸟，但是我知道。夫妻之间啊，都是吵吵闹闹、磕磕碰碰过来的。你说我和小丫不就是这样吗？但现在过得挺好的呀。你说你不认识人家，你这有点赌气啊。你想想，你当时追着人家的时候，那人所有的优点不都在你眼睛里吗？你现在一点都看不着了，不认识人家了，怎么可能呢？你们俩之间就是有误会，肯定有什么事儿啊没沟通好，把这误会解决就好。你再说了，你俩现在非得离婚不可啊？到了那地步了吗？好像有到，但是听你们说完吧，好像也没到这一步。就是嘛。你自己看看，这是什么？你当时为什么选择带上他？
那是有承诺的，老爷们儿结了婚，你就得负责任、担当，不能离婚。不是我说要离的，他提出来，你也不准同意，他都把离婚协议书给我写好了，就是不准离。我跟你说，你要跟我说不明白，你这样，你打电话问问你姐夫，他是过来人。我打电话给他干嘛呀？你跟我说不清楚，你给他打个电话，没准他就把你说清楚了。你这什么意思呢？大晚上的，你能给你妹夫打电话，就不能给你姐夫打电话？你话痨吧你？不能。好好睡。喂，喝酒？不行，今天我得在家看孩子呢。对呀，依琳没回来呢。那要不然改天吧？啊，好嘞，拜拜。不是妈妈电话，她去哪儿了？妈妈可能去小姨家了吧？儿子，你不是也希望妈妈能够经常出去散散心，能够经常出去走走吗？是吧？来睡吧，快睡觉，乖。爸，我想你。你爸不是在这儿吗？想我干嘛呀？我也不知道，就是想你。我又没去哪儿。你是不是希望爸爸能够每分每秒都陪着你？爸，你别跟妈妈分开睡了吧。睡觉了。答应我着睡。好，爸爸答应你。爸爸爱你，宝贝儿。美女，快点什么？什么？我不知道。哦，你稍等一下。哎，你先看着。服务员，2杯红粉佳人。一个人呢？啊？第一次来吧？来，试试。来，走一个。看不错呀，再来2杯。怎么了？心情不好？失恋了？还是离婚了？没别的意思，没关系。今天晚上我陪你。来，我们再喝一个。美女，再来2杯。怎么样？再来一杯？啊？哎，没事吧？啊？没喝多吧？把酒喝完，我们就走。去哪儿啊？我带你去醒酒。来。
可以帮我叫个代驾吗？我要回家，门口有的是。谢谢你，舅。哎，小莫等了你一晚上。你还喝酒了？你是小莫的妈妈，你这么做，你觉得你称职吗？孩子又不是我一个人的，他妈非得要我一个人扛，你不也是他爸吗？咱们俩也别拖下去了，该怎么了结怎么了结吧。你说什么？我说咱们俩别再拖下去了，该怎么了结就怎么了结。我知道你想怎么样，你放心，我跟小莫不会妨碍你的。你不是就是想去找青山吗？你别提青山了，行不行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怎么了？急了？是我戳到你的痛处了吧？你有病吧，江一林？我有什么病啊？我说的不是事实吗？你大半夜的喝得醉醺醺的回来，孩子你不管，老公你不管，你看你现在变成什么样子了，江银？我就是去喝酒了，怎么了？我喝了酒能让我放松，能让我发泄，我以后还会去喝的。是你让我变成这样的。我没病，你有病。我有病。我现在没什么想说的。爸，宝儿，你不是答应爸爸睡觉了吗，宝贝？爸，爸听着呢。爸，你是不是不想要我们了？没有啊，宝儿。你不能不要我们，我们班同学都有爸爸。你想太多了，宝贝。我以后真的会做好大的炮兵船，带你和妈妈去南极看企鹅。爸相信。明年你生日了，我带你去旅游，我都攒好多钱了。谢谢我的乖儿子。后年我们再去香格里拉，大后年宝儿，大后年的事情，我们等到大后年再说吧。宝儿，现在时间晚了，明天一大早你要上学呢。我也困了。
凡，有些话我必须要跟你讲。自从我跟你领了结婚证以后，我就认定是你了。在我心里，我只爱你一个人。我知道小韩的事情让你心里不舒服了，但是我必须要告诉你，照顾小韩是出于一个普通朋友的道义，可对于你而言，你是我一生要守候的那个人。是我承认，前段时间有很多事情我做的不对，我因为工作的事情我忽略了你。但是你知道为什么现在这个公司叫宇凡科技吗？我就是想通过现在这个公司，让我们俩的未来能够美好起来。所以我想恳求你，咱俩能不能静下来，心平气和的好好的谈一谈？爸，喝点咖啡。怎么把我约到这儿来呀？在家里没法跟你聊，你妈妈总讲我。一凡啊，离婚对于一个女人来说，不能太草率。你怎么跟我姐说一样的话呀？我明白你们的意思。现在我年纪已经到这儿了，如果再离婚的话，的确没什么优势。但是其实我已经想清楚了，不就是过日子吗？我自己一个人也可以啊。没想到在感情问题上，你这么不自信。这不是不自信，无非就是成为再生女。您看婚姻市场那些在墙上挂着的离过婚的三高女，挺正常的。看来你对男人还一点都不了解。你知道一个中年的单身的男人要找一个什么样的女人结婚吗？漂亮的，听话的。男人们都喜欢漂亮的女人，但是男人真正在面对婚姻的时候，那是非常挑剔和谨慎的。你知道男人要找一个跟他生活一辈子的女人是什么样的？那您说是什么样的？好，那我就给你讲一下我自己的真实故事。当年我在纽约读书的时候，我住在郊区。有一天赶上暴风雪，我的车抛锚了。当时四下了无人，雪呢越下越大，天呢越来越黑。我在原地跺脚取暖，可是那救援的车怎么都来不了。就在这时候，从远处开过了一辆车，在我的面前停留了一下，就又开走了。开车的是一个长相很普通的女孩，是个美籍华人。正当我一个人在那人生地不熟的地方感到绝望的时候，那个女孩又折返了回来。原来她是回到家里去了一个备胎，又开了30公里的车来找我。后来呢？她帮着我一起用千斤顶把备胎换上了。在那暴风雪中，我看到她那被雪花吹得红彤彤的脸的那一刹那，我觉得什么美丽呀、性感都不重要了，只有这样的女人才是能够跟我生活一辈子的人。所以你们就谈恋爱了？是啊，我们相爱了。可是后来在一次车祸中，她永远地离开了我。我无法忍受那巨大的痛苦，我就回国了，离开了那让我伤心的地方。
一凡啊，男人们真正想要寻找的，是能够和他一起战胜生活困境的人。也许他没有十足的美色，但是却有一颗独立的、坚强的、善良的内心。相信我，你才是男人们心中最想要的那种女人。爸，您放心吧，我们的事儿，我们自己会处理的。好，我理解。来，喝口粥。怎么什么都没吃啊？啊？妈妈给你抹个面包。我要爸爸回来跟我一起吃。哦。我要爸爸。妈妈知道了。我要爸爸。妈妈回头就给爸爸打电话，行吗？你别骗我了，爸爸不回来了。对不起啊，宝贝，是妈妈不好，妈妈想办法好吗？你没办法了，你把爸爸弄丢了。不是，你给妈妈点时间，妈妈会想出办法来的。我恨你，是你把爸爸弄丢的。哎，小莫，你要去哪儿啊？啊，我要去找他。爸爸，宝儿，哎呀，哎呦，哇，你是不是想爸爸了？亲，宝贝，想你。我们是来接你回家的。我现在手里还有好多事儿呢，走不了。我们可以等。不用，要不然你带小莫先回去吧。没关系的，能等。爸爸跟我回家吧。宝贝，爸爸上着班呢，爸爸有好多事儿要做，爸爸现在回不了家。这样，你乖乖的，你跟妈妈先回家，爸爸晚一点再来看你，好不好？爸，哎，宝贝，没事儿，你先去忙吧，我们就在这儿等着。
话他没接。我现在跟小莫正在林美的办公楼下呢。小莫一定要见到他爸爸，怎么都不回家。我没招了，因为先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我马上过来啊。爸爸，我们回家等爸爸。爸爸，走，妈妈回家，妈妈求你，妈妈求你了。喂，打我电话。今天挺晚的了，有事明天说吧。不是，你姐打电话，你为什么不接呀？怎么了？你姐带着小莫跑到你姐夫那公司楼下去，小莫不肯走。姐，哎呦，干嘛？小莫，干嘛？小莫，回家行吗？好不好？赶紧带他上车。回家行吗？来，起来，听话，走。爸爸为什么不要我们了？你看，我刚才不是跟你说半天了吗？爸爸没说不要你们。是不是我和妈妈惹他生气了？小莫啊，我只能告诉你呢，可能是你爸爸跟妈妈之间呢，俩人吵架了，跟你呢应该没什么关系。但是姨父啊，今天必须得批评你。你说你今天这么闹，你应该吗？爸爸跟妈妈吵架了，妈妈心里肯定已经不舒服了，但你这么一闹，你想想，她心里会不会更不舒服呀？小莫啊，你现在呢长大了，你得学会呢站在别人的立场上去想问题，有的时候啊，你得替妈妈想想，好吗？行了，你今天闹也闹了，可以睡觉了吗 ？OK， 那就闭眼睡觉吧。小莫已经睡了。行了，你今天闹也闹了，可以睡觉了吗 ？OK， 那就闭眼睡觉吧。姐，小莫已经睡了。那个姐夫什么时候走的呀？有几天。你能不这样吗？我告诉你，你越这样，他就越看不起你。你干嘛去找他呀？是小莫要去找他爸的。那你要拦着，你干嘛不拦着呢？林伟都已经这样了，你们还要去求他？你干嘛那么作践自己啊？我想把他放下，可这个家里到处都是他的影子，哪哪都有他。出了这个门，不管去到哪儿，都会想起来我们曾经一块儿去过。就算是他背叛我，我有的时候都能把这个背叛给忘了。我不想离婚，小莫太可怜。
所以你就连自己的底线都没了，无底线的原谅，你觉得这样妥协有用吗？他回来了吗？哦，就算他回来，你觉得这问题能解决吗？就算是解决不了，我也认了，只要他能回来。我想离婚，我想要这个家。你刚才不都已经听见了吗？小妹说她恨我。那个姐，我觉得孩子说这话，你得正确的理解。他心里也有积怨，你得让他发泄出来。他要是不发泄出来，那孩子憋在心里头也会憋坏了的。要不这样吧，一凡，那什么，要不今天晚上你就在这儿留着，好好陪陪姐，我先回去，然后明天早上呢，我过来再接小梦上学。明天你们就好好的休息休息，啊。谢谢你啊，雨明。没事，姐，这我应该的。一凡，那我回去了。姐，那你们别太晚。我爸爸妈妈离婚了怎么办？他们不会离婚的，他们永远都会是你的爸爸和妈妈。小梦，那天在你爸爸公司楼下，你去闹，然后你说你恨妈妈，你是真的恨她吗？妈妈伤心了。你这样说，妈妈会很难过的。你有考虑过她的感受吗？你现在已经快10岁了，在我们的成长过程当中，我们就是要学着慢慢的学会理解对方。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那你帮我给妈妈道个歉，就说我不恨她了，让她别伤心了。小莫，爸爸跟妈妈其实很努力想给你一个完整的家，但是他们的问题，他们之间的误会可能还没有解决好，所以我觉得你应该给他们时间。但是小莫，你知道吗？他们这么努力的想给你一个完整的家，是想看到你快乐。如果你现在每天这样不快乐，你觉得他们会高兴吗？进去吧。你姐和你姐夫不都和好了吗？你姐夫前段时间还回来过呢，怎么又闹成这样了？我姐找人跟踪他，被我姐夫发现了，他也是被骗怕了。那你姐现在怎么样了？正睡着呢。睡着挺好，现在睡着比醒着好。要不晚上咱俩坐坐，把咱俩的事儿聊一聊。
把我叫到这儿来，就是要看你喝醉的。我带你上这儿来，是想让你看看这舞台啊，问问你还记不记得了？记得怎么能不记得呢？心情越不好，记得越清楚。当时会感动到哭，现在不会了。我还记得呀。行了，你别说了，我不想听。想好了吗？想好了。想好了就签字吧。我想和好。不可能。怎么就不行呢？我是招你了，我还是惹你了？如果我要真干了什么对不起你的事儿，你跟我离婚，行，我认。可有吗？啊，小韩的事我不都跟你解释过了吗？卖车的事我也说明白了，还有那些乱七八糟的事，那都是咱俩自己记得疙瘩，咱俩把疙瘩解开不就行了吗？非要离婚吗？就没有别的解决方案了吗？啊？那行，那我问问你，你想明白了吗？你要是觉得合同和协议哪不合理，咱们可以再商榷。你别拿那破纸跟我说事儿行吗？我们俩的感情已经沦落到要用这种方式来解决了吗？那你告诉我应该怎么解决？我给你那么多时间，你想过吗？我没想吗？太好笑了，我没想吗？我一直想尽一切办法，想让你怎么回心转意，你呢？你就想让怎么签那破字儿？你想让我回心转意，那你早干嘛去了？哎，你要是早点把事情想清楚了，我们至于到今天这样吗？是我也不明白了，怎么就到今天这地步了呢？啊？为什么就到今天这地步了呢？我就至于在你那儿无可救药了吗？我的问题好吗？是我的问题。我做律师的，我处理那么多离婚案，我怕了好吗？现在落到我们自己头上，我更怕了好吗？我自己的问题 OK？ 你能不能不这样？冷静点行吗？你现在这态度只能让我们俩变得越来越僵，怎么就不能好好的沟通呢？我也不想跟你吵。我也吵累了，你没发现吗？我们现在真的已经到了没有办法沟通的地步，你没有发现吗？结婚前，我跟我姐跟我爸说，我就想找一个能给我安全感的男人。当初你在这儿跟我求婚，也是信誓旦旦的说要给我幸福，要让我快乐，让我做个全世界最幸福的女人。你做到了吗？真的，跟你结婚我就没有想过要把这个日子凑合着过。我觉得我们两个人在一起真的是挺不容易的，我特别想好好的把这个家维系好。可后来发现，我真的是一点气儿我都喘不过来了，一件事接着一件事不停的来，我每天都在过着处理矛盾的日子。你妈跟我闹矛盾，啊，你不管，我自己解决；我生病住院，你也不管，我也自己解决。小韩那事儿，你根本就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，我也只能自己解决。王宇明，你到底还有多少事让我自己解决？我撑不住了。我错了，我错了还不行吗？我错了，是我想的不够仔细，行了吧？你说这些都对，我觉得我们俩呀，走到今天挺不容易的。我们俩在病房的时候是看不见的病友，后来是网友，再后来转了一圈，因为工作的原因，把我们变成了并肩熬夜的战友。100对里能挑出1对来吗？一凡，我真是挺珍惜我们俩这缘分的。是，有些事情我是想的不够细，我是没有责任心，我错了，我给你道个歉还不行吗？你能不能给我一机会？你说我错哪儿了，我改还不行吗？你要这么委曲求全，将来就算我们在一起了，
你也会每天看着我的眼色过日子，总有一天你会烦的。还不如在今天，咱们就在这儿心平气和的好说好散，至少还没有那么恨。你把字儿签好了，快点给我就行。怎样才可以说服了我自己？我们拥有的曾经并不算爱情。我舍不得不相信，我不想写那个字，我错了，你说什么我都该我。完美的结局属于我和你。怎样才可以说服了我自己？彻底把过去在心底抹去。如果说那幸福，你俩这就算是和好了。反正就他抱我那会儿，什么过去啊，讲小韩呢，以前经历的那些事儿啊，就都不重要，都消失了。那会儿我就想跟他在一块儿，不知道。我跟他说，我在考虑3天。谢谢李奶奶。瘦了，前段时间太忙了，都没过来看您。最近您去康复中心看过林芬姐了吗？看了，还那样。李奶奶，没恨何风吗？不恨，他们俩没事儿，是一个巴掌拍不响的。小芬也有问题，她是太倔太要强了，这点你们俩倒有点像啊。何风那儿一有个风吹草动吧，他就又吵又闹的，动不动就带着个孩子离家出走，还得何风陪着个笑脸呢，过去把他给哄回来，大大小小的折腾就没完没了，最后把自己折腾成那样。不过您这么评价何风，我还真没想到。小芬那儿啊，我是一个劲儿的劝呐，可她就是听不进去。女人呐，嫁不出去难受，嫁出去了吧，不是这儿不好，就是那儿不合适。你说这世上哪有这么事事如意的婚姻呢？这就是事实，你必须得接受啊。说这真正的婚姻呢，就是从接受开始，然后才是解决问题的方式。有很多问题，它其实并不是问题呀，而是解决问题的方式成了问题。有句话，我跟小芬说了很多遍，她都听不进去。你想听听吗？好啊。别要强，真正的强是柔软，只有柔软才能包容自己，包容他人，才有对生活的韧劲儿。表面的强硬啊，只能让人觉得你咄咄逼人，不能真正的解决问题。再告诉你一个诀窍啊，这男人呢，他就是一棵植物，哪儿的太阳好，哪儿温暖，他就到哪儿生长。一帆啊，你可要过得好，别像我们家小芬那样，处处往坏了想。我和你妈都希望你过得好。我这单身公仆的使命啊，是终于完成了。辛苦了，亲，我会给你打赏的。马律师，我能带江律师走了吗？那我就把江律师交给你了。其实吧，我特
特别的想感谢你。不用，下回别让他来就行。一定。你赶紧走吧。拜拜，亲爱的。哎，你要是再赖着，我就不让你走了。拜了。你说他们俩这怎么回事？之前谁说都不听，哎，问问，突然他就想通了。想通了，好啊，别过来，睡觉。哎呦，快走。这离婚协议书啊，咱就给他摆在这儿，以警示咱俩。以后呢，咱要是闹了别扭，就过来看看。谢谢啊。李明，今天就别往医院跑了啊。你妈说的对，一凡这么大度的回来了，你要是再往医院跑，他不动手，我们也是动手。行了，妈，今天早餐有多的吧？管够，有的是。要有多的，你就装一份给雨明，让他带去医院呗。没有，我是觉得小韩现在恢复挺重要的，这要恢复不好就是一辈子的事儿。我想家里的饭菜总归是比外面的干净，所以能从家里带，尽量还是从家里带。好妈，你要是有空啊，就煲点汤吧，您煲的汤赞。没问题，熬汤。谢谢妈。打车过去吧。这早餐拿过去，要坐公交都变成小午饭了。病人不得按时吃饭吗？啊，你怎么变得这么好了？真不错。干嘛？你就会欺负我呗？我哪敢欺负你呀？还有啊，我那代理费下来了，在我抽屉里那张卡上。你不是拿卖车的钱给我还了马季和黄老大的钱吗？你就拿上钱去付个首付，把车买了。我买车干嘛呀？我不需要车。男人在外面跑，面子上的功夫不是还得有吗？不需要这个撑面子。再者说了，人国外好多老总上下班还骑自行车呢，把事儿干好了才是最大的面子。怎么现在这么乖呢？你都学着这么乖了，我还不得学乖点啊？哼。那我去医院了。去吧。你就没什么要嘱咐我的？没有。真没有。那我走了啊。去吧。哎，我要不捎你段吧？不用，又不同路，你赶紧走吧。那我真走了。去吧。对不起，我不再说我恨你了。来，宝贝，等我们吃完早餐之后，妈妈送你去学校啊。昨天大夫说呀，我可以适当的下床活动活动。康复这事儿啊，不能着急，慢慢来啊。来，哎，
今天这粥味道不一样啊。哦，这粥啊是我妈做给你的。就是一凡跟他说，跟他说的。你们俩和好了？怎么叫和好了呢？本来一直就挺好的。你太小看女人的第六感了。恭喜你啊！吃饭的时候别老说话。来，哎呦，要不我给你包个鸡蛋？Good morning。早。前段时间有人还说要嫁给我呢，啊，八心八肺照顾了你那么久，男人一勾手你就回去了。我这不是回来陪你了吗？现在这是上班。哎呀，我算是看明白了，不管男人怎么让你伤心欲绝，闺蜜怎么给你安慰，最终还是敌不过男人那么一勾手啊。哟，可以了啊，可以了啊，乖了啊，不要跟我男人吃醋了啊。少来。昨天小新给我打电话了，说她又跟她老公吵架了。我这苦口婆心是劝了好几个小时啊，不管用。人家老公突然打电话来了，直接把我电话给挂了。我这不放心啊，万一再出个什么事儿可怎么办呀？我就赶紧给他打回去了。你猜怎么着？人家俩人好了，屁颠屁颠看电影去了。这我是哄半天，人家男人只花了3分钟时间就搞定了。我们这些单身公婆啊，得有多强的心理素质啊！是。你们把热情都给了男人，把薄情都给了我们。哎呦，知道你们单身公婆不容易啊！来，给你温暖，给你抱抱啊！少来！怎么去了一趟李奶奶那儿，你俩就好了？哎呀，我就是一离了家不能活的人。反正我嫁出去了是困境，我没嫁出去也是困境，那我总得在一个困境当中找到解决之道吧？什么解决之道？柔软再柔软。笑什么呀？就冲你现在这劲儿啊，我送你4个字：正式范儿。正式范儿你听说过吗？你江一凡才是正式，大气、沉着、冷静，先把小三儿给解决了，回头再好好收拾你家王玉明。必须的嘛。喂，今天没来上班啊？我正送小莫上学呢。最近怎么样啊？来2回都没见着你。没事儿啊。怎么了？不舒服？生病了？没有。你在那儿等着我，我现在马上过去。我现在就回家了，要不然你就到我们小区来找我吧。给小韩做的。这不是一凡发话了吗？这我哪能不弄啊？好久没看闺女了，正好他们俩一人一份儿。说这个一凡是怎么想的呀？好像跟变了个人似的。是变了，变聪明了。你想啊，这小韩要是瘫痪站不起来了，他肯定要依赖雨明一辈子，咱雨明不可能不管呀。这是雨明和一凡以后要面对一辈子的事情。既然这一凡回来了，想继续过下去，他肯定希望小韩早点好起